欢迎收看 Flex 开发入门课程，我是 Ray。在上一节课里面，我们讲述了在 Flex 中的单元测试，而且也大致上展示了整个单元测试在项目里面的一个重要性。而今天我将要讲的另一个课题呢，会更有意思。如果说单元测试在开发中可有可无的话，但是那么另一种测试对于一个迭代性比较强的项目而言，就是必不可少的。这种测试叫做 Web UI 测试，就是说中文是界面测试。因为单元测试更面向的是功能或者某一个程序块，在这个逻辑能不能通，或者你可以通过一些逻辑推断啊，这样来去做。但是界面的测试呢，它测试的可能是跨越的是几个view function，甚至是视图等等很多方面的内容，可以这样说，它测试的是一种用户使用的场景，而这些使用场景的测试，其实如果我们在开发的时候先做了，那么在以后的迭代过程中，我们的项目的变化将会非常的简单和容易。而我在现在的很多项目里面，几乎上我是离不开，去编写这个 Web 测试，而且通过这个 Web UI 测试，我们很快就会慢慢体会到这个测试驱动，一些好处。好了，废话不多说，我们进入到我们项目，我们要做这个 Web UI 测试呢，需要一个框架，这个框架呢叫做Selenium 嘛，这个 Selenium 的框架呢，它有很多的语言版本，而且这些语言版本中，它都相当的出名。当然，在 Python 中也有它这一个框架的存在呢。我们只需要执行这个 pyinstall Selenium 这个指令，我们就可以安装。因为时间关系，我已经预先装好了，因为时间还是比较长，因为它装的实际上是模拟一个 web 的驱动程序，而在 Python 的这个版本中，它模拟的是 Firefox 的这个驱动程序，所以我们先得在机上预装 Firefox，而如果你要使用 Chrome 的话，可能你要做一些其他的配置，但我没有配置成功过，anyway，我们现在要先了解这个过程怎么去做，在整个过程里面找一些我们实际上项目中我们能使用到的东西，那么我们建立一个叫 Selenium 的测试用例。那么整个它的建立的用它的用法呢，其实和单元测试还是蛮相像的。我先来建立一个测试类，而不是 function，是 task case。然后在这里呢，唯一与普通的单元测试不同的是，我们需要采用的是setup 用 class 的方法。这里是一个 class method，我们只要这里做一个声明，先把这个框给打起来，然后 tear down 对应的我们 tear down 要做一些清理的时候，也是 tear down class。那么当然，在实例的时候，每一个测试用例它要跑起来，我们还是需要去重写，重载这个 setup tear down，不过它不是最重要的。因为这里它有两个线程，如果我们要在每一个线程里面去做一个调试，我们还需要去 import 一个 file，要从我直接 import file 就行了。我导入这个 Selenium 的 web driver。这个类，另外还有
必备的，我在 APP 里面要有 QA App，你要创建实例嘛？还可以导入，一个正则表达式的库，在 setup class 这里，我们要先采用 try expect 这种结构，因为，这里实例化 Web Driver 的 Firefox，我们需要的是，对 Firefox 的，对于每一个方法开始的时候，如果检测到我们的这个 client 是空的，就是说它是失败的话，那么 self 可以 skip，你这是略过，我们的测试可以被略过，就是说初始化失败。然后呢，当我们的这个 client 是实例化成功了，那么我们就要在这里判断 if。这个 client 它成功的时候，我们就对 class 的，就对 class 范围来产生 app，这是有点区别的。我们在对 model text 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在普通的 setup，就是说每一个测试的实例的时候去 setup，但是我们在这里是在 class 的这个作用域下来去。产生，我们在这里是 create app 产生 flex 的实例，然后同样的，我也需要一个它的上下文，也是一样，在这里有一个 app contact，然后把这个 app contact 我要 push 进去，产生这个上下文。那么另外呢，因为这个上下文，如果我们需要去调试的话，我们还需要在这里多产生一个线程。这里我们不是引用了 threading 吗？那我在 threading 里面产生一个 flat，然后 target 就等于 app 的 run，在这里先产生一个这样的进程。产生这个进程以后，启动。在这里 start，这个是一个最大的区别。那么另外一个，我们就要在整个测试用例关闭的时候，我要清理掉这个进程怎么办？我们就需要去待会儿我们在我们的视图方法里面去增加一个 view function 来去关闭我们这个进程。client 可以 get。我会适当。现在这个方法还没有这个 view function，我们待会儿就加一个。那么调用它的时候，就可以在服务端把这个 flex 的进程呢关闭掉。否则你如果我们不关闭这个的话，你运行一次，它就会把这个端口给占用掉。而你没有办法再循环往复的去启动你的 web 测试。好，调用完这个 shutdown 以后，然后这里要用它的 close 方法。那这里它提示了在 PyCharm 里面很好，它不断的提示我这个是一个方法的错误。那么我们在这里定义一个属性，也是定义一个 none，那就不会再提示了。最后呢，在这里是 app 的 port 啊 context。context 的 pop，好了，基本上的
框架呢，我们这个测试框架，我们把它给搭建起来。那这个 Teardown 呢，实际上也，是在这里使用的并不多，结果我们可以把它给 pass 掉，我们就可以开始测试了，可以开始写我们的测试方法了。那么测试方法的话，也是同样的，我们现在用的一个例子是说，用做什么呢？我们就对登录，我们把登录方法，因为这个是大家比较熟悉的一种使用流程和一个应用场景，所以我现在就采取使用登录 login 的这个方法，这个 view function 来做一个测试，因为它测试的不单单是 view function 啊，而且它是同时把这个界面的输出结果，我们是一同来做这个测试。哎，对了，在讲这个测试以前，我们必须补充这个 shutdown 的这个方法。在这里呢，加上一个 shutdown。那么有这个方法，我们才可以调用，对吧？我们可以调用一个 current out。当前应用程序的实例，如果它是 testing，如果 not testing，那么呢，这里可以 abort 掉它。那这个只能在测试的期间用，其他时候访问它就不生效。然后在这里，我们从一个环境变量里面获取这个现成的对象，我们可以从 request inline 在这里我们获取这个 server 的环境变量。用变量把 shutdown 这个方法拿到以后，它其实是一个方法，只要调一下，这个就可以关闭掉服务端的进程。所以我随意返回一个，好了，这个 shutdown 的写法就完成。好了，我们现在就开始来测试一个用户登录的这种场景。那么用户登录的话，当然我要在做这个东西之前，我要把我的数据库给建立起来，也在这里写。在这里直接引用 DB 就是了。那么在这里可以 section 全部，把数据库建立起来。那么还有一个是 deep 在 root。它这里有一个 seed 的种子。OK，我们这些是环境，环境是非常重要的。这对于测试来说，我们必须先把东西给准备好。OK，这里呢，我们 self
点开呀，因为我们初始实体化了这一个，然后它直接就 go 发送一个请求到localhost，我们测试服务器是5000的话，那么这里应该就是 login，对吧？注意有一点，它和我们之前在 check 这个单元测试里面的 can 有点不一样，它那一个 get 它会返回一个 response，但是在Selenium 里面是没有 response 的，它直接通过 can get，然后呢，它在这里有一个坑，它是也这个 can 呢也不知道它怎么设计，它是没有 stata code 的，你是没有办法获取这个 stata code，就是说没有状态码。这也是一直被别人很多这个开发人员诟病它的其中一点。那么不要紧，那么我们可以通过meta 或者 title 的方式去获取一些特定的标志位来检测我们这个东西是否成功。那么这个我们暂时不管它，我们默认它 OK，我获取了这个东西。然后这个页面在这个时候，我们想法上要知道，我们现在得到了在这个 can 里面，它当做是一个容器啊，发出这个请求以后。啊，它用阻塞方式发到服务端，把这个结果拿到了，它仍然摆在这个 client 里面。那么在此，我们就可以把里面的这个返回结果的东西呢，我们可以操作，啊，就有点像好像我们在 用 jQuery 啊这些工具在页面去操作一样，我们可以通过find element，我 by name 啊，因为我们在。它可以摆很多的东西，你可以摆 class name，摆 ID 啊，或者摆 tag name 等等等等，它有非常多的。Selenium 里面有这些就是比较出名的查找方法。那么我们可以从界面里面直接查找我的元素，因为如果你直接拿的话，你本来就是一个字符串嘛，但它给你做了一个预解释义，是吧？那么这个 name 就是一个是 user，对吧？那我获取嘛，我现在用户是看到了这么一个东西，但我们东西写的少一些呢，我们可以这样写，用 with 语句 client s c 吧，写少一个 browser，就会。清晰一点。然后找到这个呢，它是有一个返回值，就叫 user input，对吧？然后这个呢，用户就可以，我们就可以填上我要登录的话。啊，我要登录的话，我就要在这里填上我的用户名，然后这里是什么呢？可以用 send key。哎，它这个方法其实就等于我在这个 input 上面我去填写，哎，填写什么？我先不要紧，我先这样放，先放这个，因为我现在没有用户数据嘛，我现在又没有去做这个注册的这个动作，那么注册这个我们先不做，因为我们可以直接去产生一些用户数据，我操作数据库就完了，对吧？然后我产生一个 pwd input，我们只要把思路写清楚了，其实大家动起来也是非常简单的。然后我也 send key，这个是输入的内容，对不对？我们不是之前讲过，我们可还有一个foreground 嘛，我们可以把它给 input 进来。我们要拿的就是一些不用头痛的内容，不用我们自己去输入。我要它要使得这个成功，还要有一个就是我要点击这个页面的 submit 的这个按钮。我要点击这个 form 的 submit 按钮，那里我还有一个 submit，你还要给我 find element submit，我要把这个 submit 按钮拿到，然后直接就
通知它 kit，那么这个 form 它就重新 post，这里呢就返回这个注册结果。那么好了，我们其实是写不下去的，因为我们现在没有准备好数据嘛，对吧？那么我们在这里先准备一下数据，我先准备一个用户，我一个 new user。好，username 产生一个 username。好了，在这里我们有了，我们可以用 new user。那么这个 send key 那很简单的，我们只是是它的 username，它的 name。毕竟数据库有这个用户存在嘛，那么注册返回结果，我们回头来看一下，我们在这里的 view function 里面要做什么？成功以后，它返回的应该是返回首页，那么，在首页里面，当然会有一个印记吧。哎，对了，首页里面我们在这里有一个 title，我们就检验一下，是否。能返回到这个，它 redirect 以后，做完这个测试，它会有 redirect 嘛？redirect 的话，那么很自然，这个 keep 完以后，我这样一 keep，它就返回一个值，这个返回值在哪里呢？就是在 page source 里面。出什么呢？在这里我可以 search 一下，用正则表达式来去检验一下这个文字存不存在于这个 page source 里面。那一个更普通的办法，你可以甚至是用一个 in 的方法，你直接就可以。测一下也是可以的，但要好的，这个我们已经做完，我们可以直接来运行下来看一下整个测试的效果。那我这里犯一个小错误，这里是看来不能使用 with 语句，我们把它给改正一下，就不采用 with。重新跑一遍。OK。还有错，这里还有一个小失误是，这个地址是 offer login，因为我们在放把它放到一个蓝图里面，对吧？为了确保我获取的这个
页面的真实性，是因为我们没有办法知道这个 state code。那么呢，它有一个 title。可以登录 in，我们可以跑一下。OK，那么整个测试结果它是，哦，我们这里之前有一个失败，它就出现。这个 socket address in use，那么这个我们不管它，但是我们测试整个过程是正常的。回过头来看我们的整个这一个简单的测试场景，其实我们在这里啊，它是已经做了一个 get，这里做了一个 get，然后呢，通过 key，其实 submit key 做的是什么？是 post。同时向里面做两个，做了两个 HTTP 请求，然后 POST 以后在这里获取到这个 client 的 JSON 呢，是一个 POST 以后的一个结果。但是我如果这样来写，这么少量的一个 form，这么简单一个 form 都要需要这么多代码的话，那么实际上这个如果这个界面参与到很多的场景，涉及到很多场景的时候，它就变得非常的不可用，因为你的代码会反复。那么怎么办呢？我们要在做这个东西的时候，对于这种 headless 的 browser 测试的话，有一种方法，来对测试进行一个重构。这个也是一种测试技巧。我们要用一种 page object 的方式，就是说页面对象，我们要把这一些元素的东西啊，我们把它给抽象化出来，放到一个，好像我们可以建一个叫做 login page。我们把这些内容提取到这个类里面，我们叫一个 login page。这有个类，做什么？我们就把 cinnamon 跑，它有的第一个它。这个是 username，它有第一个成员 username，那么这个实际上是一个 public 啊，就是把这个 input，我们可以把它给抽过来，那抽过来它就不可以成为成员，因为你要 send key，对不对？或者叫 set username，这个对象在实例化的时候，我们需要做的一点是。存进来，这个也可以不导入也行。那我们把这些变成方法，那我经常使用到的时候就不会重复了。同样的，这些都是这个页面的一个行为，我们把它给对象化。
还可以在这里直接就把它的 title 给拿出来。它当做一个属性。当我们把这些内容给对象化以后呢，实际上把这个 login tag 就 new 一个，把它给 new 出来，把这个 看。传进去，通过这样来重构。Set username。那这样做呢，其实就是把我们的这些测试呢进行一个封装。当我们要面对大量的这个场景化的测试的时候，这些界面逻辑呢就能被我们重用起来，那么将会简化掉我们很多的这些测试代码。除了在对这种无头测试使用 Selenium 的框架以外呢，另外一个比较出名的框架就是 Tool。TWILL2 也可，这个框架呢也是在 Python 中比较流行，而且它的速度呢会比这个 Selenium 的速度更好啊，效率也更高。但是呢，因为它的 driver 呢就不是采用原生 browser 里面的这些 driver，所以呢，也对，就说有一得也有一失，有一失吧。那么它对这些脚本它是没有解释的。另外还有很多的框架呢，大家也可以按照自己的实际情况去，按需来去使用。那么对于我们的整个这一个课程，我们还在这里要做一个简单的一个总结。经过了两个测试的课程吧，其实我们也慢慢看到，在 Flex 的开发过程里面，实际上测试并不是在最后写的。虽然我要把这个课程放到最后，是因为我们前面有很多的准备知识，否则我们并不知道前面的这些什么 create app 啊等等的这些东西是从哪里来的。但是如果我们在做这个项目的，真正去做这个项目的话，那我把整个 Flex 的架构给搭建起来以后，真正要开始着手写的第一步，写的可能就是这个 UI text。啊，把这个 UI test 做出来，实际上是设计了很多的用户的使用场景。把这个使用场景呢，进一步细化，你会得到很多的 unit。那么我们再把这些 unit 的测试写好了以后，你也可以推导出真正你代码需要哪一些方法、哪一些类，还有哪一些 view function 等等的内容。那么通过这样来慢慢接触这个测试设计，甚至到以后你用的更。熟练的时候会上升的使用一些好像 BDD，就是说行为驱动式设计啊这种，更高层次一点的方法来去做我们的项目。那么在对于这种迭代周期比较频繁的项目来说呢，那会是一个非常好的一种开发方式吧。那么好。今天的内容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的收看。